动力机甲制作教程来了，挑战一下高难度。咱们从它的大脚丫开始。制作之前，首先感谢粉丝提供的图片素材，量身定做就得边量边做才行。材料首选纸壳子，由于真人跟游戏角色身体比例有差别，搞不好做完以后像个大猩猩。这次手工安排如下：首先要能穿在身上，然后能关节活动，其次是要分歧，原因是因为不好做，想做的粉丝可以跟着石头一起做哦。Are you ready? 看看我是咋穿上的。有款游戏越大越年轻，就是手机和平均分。这里没有人叫你老弟，因为都叫你小学生。我想问问你有什么实力，他能给你一个小 ID？ 你说你就是眼中风，还有那双小眼睛。那你不是叫来到新京房，自己想冒烟我小姑娘，玩标题党，朋就是朋，连起麦来笑笑饿狼。宝宝，刚刚姑姑又打雷了，能给我点个外卖去吗？